一些关于就是法国查理周刊的那个事件嘛，枪击事件。其实针对那个事件，你是怎么看待这整个事件？你一开始看到的时候，你的感想是什么？那其实呢，我就是了解的，就是从他刚开始的时候呢，我已经看 live 了。那时候，我刚刚收到那个news 的时候，我已经看到 OK。那我希望这个不是一个穆斯林做的。不过然后过后他们我们才发觉到就是 OK， 他们讲的是一个穆斯林做。那对我来讲呢，他是穆斯林还是不是穆斯林呢？对我来讲，也是对我们在伊斯兰的角度来看，就是如果一个人犯错，不理他是穆斯林、基督教、什么宗教都好，错就是错，对就是对。对吗？我们所讲的就是，好像今天那些报章的就是讲 ，OK， 在外国在 Europe， 他们讲的 OK，terrorism there's no religion。当他们讲就是这些恐怖分子没有宗教的 ，which mean 哪一个宗教也是他们有那些 fanatic 的人。当我看到这个 Charlie Hebdo 这个事件发生过后呢，过后才了解为什么他们其实以前我不知道 Charlie Hebdo 是什么。我不知道是什么。那时候当发生的时候，我以为 Charlie Hebdo 是一个人。那个，我觉得我们全部这边在这边也不认识谁是 Charlie Hebdo 对吗？就是因为这个时间，我们才知道Charlie Hebdo 原来是一个漫画，一个 satirical magazine。那才发觉到，那为什么他们去有这样的事情发生呢？看看原来历史上就是他们画了很多漫画，关于对我们来讲，伊斯兰就是我们的圣人，我们的穆罕默德圣人。那对我们伊斯兰来讲，就是我们是爱他，我们是崇拜他，我们没有去拜他，因为他不是神，他是一个圣人，来叫我们去拜唯一的真主。那对我们来讲，画他根本不可以。对我们来讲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好像刚才我们已经谈了，就是讲到就是我们要避免就是以后人家会拜他。我们不要这样做。所以呢，当这个事情一发生过后呢 ，OK， 我们就是要了解。好像我有读到一个，就是从我们的马来西亚本地的一个博士，就是 Professor Chandra Muzaffar。OK， 他讲什么？他讲要了解，就是不是每一个人去讲真主最大 Allahu Akbar， 因为他们讲就是他们已经杀了12个人，然后他们讲 Allahu Akbar 真主最大，他就是一个穆斯林，我们不知道。因为每一个人都可以戴一个帽子，什么东西，然后他就好像讲 OK 阿弥陀佛，我们可以讲他是肯定是一个佛教徒，也不可以讲肯定。那我们不是讲不是穆斯林做，不是，我要带大家去看一看 out of the box， 就是为什么这个事情会发生。如果你讲他们去做的东西对还是不对，那伊斯兰的角度来看。因为我们如果讲宗教的，不是讲，我觉得不是。苦兰经已经讲了，在 Chapter Number 5 Verse 32，在苦兰经里面，就是讲，如果你杀了一个人 ，OK， 那就是好像代表你已经杀了全球的人。如果你已经救了一个人，就代表你已经救了全球的人。那对我们在伊斯兰里面，就是每一个的我们讲人 ，OK， 都有他的权利 ，OK， 就是我们要保护他们。那我们讲 Charlie Hebdo 他们做的东西对还是不对呢？伊斯兰的角度来看是肯定不对的。如果我们讲广东话也是有讲，一人做事一人當，对吗？一人做事一人當，这个东西，如果我们了解，就是我们讲他们做的，他们要当。你不可以讲全部穆斯林就是这样。对我来讲就是这个好像不公平。如果我们讲我全穆斯林就是这样的，不可以这样讲啊，因为我们讲如果。今天我是华人，你也是华人。如果我做错的话，你也是，人家讲你也做错，根本你更不认识我的。只是纯粹因为是一个公平吗？也是肯定不公平的。同样的东西，他们是穆斯林，错就是错；如果他是基督教，错就是错。错的就是错。没有一个宗教会教我们去杀人。没有可能。所以其实像那些恐怖组织的话，他们的极端分子，他们对于伊斯兰教是不是有什么误解？还是有他们自己的一种诠释，我们不知道的。那有可能就是我们讲到的，就是好像我们讲 ISIS， 讲到这些阿盖达，那比如，那我们要了解一样东西，就是他们讲他们是穆斯林，OK， 如果他们讲他们是一个穆斯林，那我们接受他们是穆斯林。
那现在呢，就是我们身为人，真主给我们头脑去想、去分别，对还是错，对吗？不是讲人家讲的一定要拿，他们讲他们代表伊斯兰，那伊斯兰不是我的信仰，不是属于我的，不是属于我的，也不是属于他们的。这个伊斯兰对我们来讲，就是身为一个穆斯林，伊斯兰就是成为这个就是真主的。那如果我们讲到伊斯兰是这样，伊斯兰就是这样，我们一定要看回经书讲什么。那他们讲他们代表伊斯兰，那我们要看回伊斯兰的历史里面有没有这样做过呢？那好像今天我在一个电视台有访问，也是差不多同样的东西，就是他们讲到就是对我们来讲，这个肯定我讲这个肯定不是在伊斯兰里面的教法。为什么呢？如果我们看我们僧人他的生活中，发生的那些打仗啊什么东西，我们看到根本现在阿卡伊达还是 ISIS 所做的东西，根本在伊斯兰里面没有这样发生过的东西，没有这样发生过的东西。因为好像我们讲，比如来讲给观众比较了解一点，好像在伊斯兰我们不是讲就是去拜神罢了，不是。对我们来讲，伊斯兰就是一个生活方式，complete way of life。